这是最新自己购买的一份宣传音效素材合集，文件的体积大小一共6.02GB。我们双击进来，可以看到里面包括了多个分类，其中包括汽车宣传片背景音乐、校园宣传片背景音乐、广告宣传片背景音乐，以及城市宣传片、旅游宣传片、其他的大企业宣传片等等。背景音乐质量都非常的高，点击不同的文件夹，在里面即可以找到不同的音乐，我们可以双击对它进行播放。这里面的背景音乐都是大家常听到的背景音乐，而且质量非常的高，进行了分类。省得我们自己去搜索和整理不同的背景音乐内容了，而且这些音频给大家提供的也都是 MP3 格式，适合导入到各大剪辑软件中进行使用，尤其是这一些大气的宣传音乐开头，大气企业的。每一首音乐都非常的不错。整理的背景音乐，大家有需要的话可以进行下载使用。谢谢各位收看。